这是我很喜欢的一道经典粤菜，脆皮卤水猪大肠，肥而不腻，非常好吃。锅中放入焯好水的猪大肠、葱姜蒜、盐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黄豆酱、几颗冰糖和一包含有14种香料的卤料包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卤一个小时，这样卤出来的猪大肠非常的漂亮。再用平底锅煎一下，煎到表面焦香就可以切块了。你看是不是很有食欲？你也做起来吧。